各位朋友，唔知道你有感觉到，在咱台湾的这个台语歌曲内底，真多拢描写着着咱这个男女感情，甚至有真多在海边，更加有这个惊船人的故事。所以讲，咱今仔日要为大家来安排这首，是由着咱江蕙二姐所主唱，非常好听，《爱情是惊船人》。在阮的心目中，伊是一个男子汉。在阮的一生中，只爱伊一人。伊的船只已经要出帆，不知何时才会搁再日干。虽然装着笑容来甲伊相送，心爱的人暗中把靠。在故乡真稀微，孤单一人过日子。在海边轻轻来叫着伊名字，阮的心肝已经对伊起，不知何时才会搁再相见。虽然装着笑容来甲伊安慰，心爱的人心肝就这味。那么上个一只会使讲非常感谢咱真济好朋友啊，对着上个支持啊，咱以后老个好，咱关节上要为大家尽量来播唱您所喜欢所点播。